将海浪打乱心跳节拍，念头乱飞时不着往哪躲开，只要轻轻开口一句阿弥陀佛，是按下了暂停键，世界静下来。害怕天黑，怕生命无常，阿弥陀佛说别慌，我在你身旁，念念相许像呼吸一样自然，业障的云散了，月光洒满窗。一声佛号一束光，照亮现在也照亮未来方向，不用复杂不用猜，心愿心就是钥匙打开。念佛念佛心变柔软，念佛念佛恐惧解散，阿弥陀佛阿弥陀佛，像妈妈牵着手回家不孤单。科学也说转轴能改变大脑，念佛就是最简单的禅修技巧，不一定要躲进深山寺庙，通勤路上默念几句就很好。林中那棵花都会开，阿弥陀佛与菩萨乘月而来，不是死亡是一场毕业旅行，极乐世界的莲花写着我的名。一声佛号一束光，照亮现在也照亮未来方向，不用复杂不用猜，心愿心就是钥匙打开。好处说不完，你试试看，心平气梦踏实，烦恼减半，不管几岁，不管在哪站，南无阿弥陀佛是你护身站寨。